Thank you.
弟兄姐妹平安，今天早上我们又来到神的面前，要一起来聆听神的话语。那我们现在就先来祷告。亲爱的天父，我们来到你的面前，天父你来帮助我们每一个人，让我们的心向着你打开。主，让我们可以走进你的心意。主啊，你也帮助我们在聆听你话语的时候，你同样对我们的心来说话，我们说的与听的都同蒙造就。谢谢耶稣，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名，阿们。好，弟兄姐妹，我们这一季呢都在读罗马书。那今天已经到了罗马书的第十五章嘛。那罗马书呢主要在讲罗马教会的犹太人跟外邦人都是信耶稣的。好，那却是对立的。所以呢保罗就对他们说，你们都是罪人，不论是犹太人外邦人，都是因信而称义的，都是因信而成为亚伯拉罕的后裔。所以呢保罗写罗马书的字字句句，我们可以看到都是为了叫这两群人是可以和好的。所以在一到八章保罗讲到因信，义人因信而得生。那九到十一章呢最主要在说明犹太人的历史，他们的过去、现在以及未来。好，那再来呢十二章到十六章呢就是比较实际应用的部分，在主要在谈行为问题。好，那是什么行为问题呢？这当中呢食物造成犹太人跟外邦人关系的紧张，所以呢犹太人对饮食它是有一个严格的规定的。好，那所以呢罗马教会以外邦的基督徒为主，他们都是信耶稣的，可是呢这时候大家一起吃饭的时候就出现问题了。好，那所以在十四章那里我们昨天有听到有提到说信心软弱的你们要接纳。好，那所以呢有信心是很好，好，但是呢我们更要彼此的接纳。好，那在十四章也有提到说有人信百物都可吃，但那软弱的只能够吃只吃蔬菜。好，那所以信心强的是谁呢？就是那些信百物都可吃的，也就是指罗马教会里的这些外邦人啊。那软弱的呢就是传统文化所规范的这些犹太人，可能他们觉得食物不洁啦，就只吃蔬菜啊。所以呢十四章我们提到的是彼此接纳的问题，那十五章呢对比就更强烈了。好，那我们第一段呢从一到十三节我们会提到怎么样来担待人的软弱，好，然后学习像耶稣。那我们先来读一到六节。好，一起来读。来，
我们坚固的人应该担待不坚固人的软弱，不求自己的喜悦。我们个人务要叫邻舍喜悦，使他得益处，建立德性。因为基督也不求自己的喜悦，如经上所记，辱骂你人的辱骂都落在我身上。从前所写的圣经都是为教训我们写的，叫我们因圣经所生的忍耐和安慰可以得着盼望。但愿赐忍耐安慰的神，叫你们彼此同心，效法基督耶稣，一心一口荣耀神，我们主耶稣基督的父。好，这里呢在一二节啊，有提到就是坚固的人。什么是坚固的人呢？就是在信心方面他是比较稳固的，也就是上一章我们所提到的信百物都可以吃的这些人。那保罗有告诉我们，就是我们有信心很好，但是呢有信心我们不要去轻看这些软弱的人。所以呢十四章讲到的是接纳。接纳是什么意思？接纳就是把对方带在我们的身边，我们可以一起相处，我们可以一起吃猪肉，可以不吃猪肉的，我们都可以彼此在一起的。那十五章来到一个更深的境界了。十五章提到的是担待，担待呢就是一个担负扶起的意思，不仅只是要把它带在身边而已，我们还要把它拿起来带着走。好，那所以就又超越了接纳的层次。好，那这里也有提到不求自己的喜悦。好，那当我们不求自己的喜悦的时候呢，代表我们要放下自己，放下自己的不满，放下自己的不方便不舒服，放下自己的被冒犯。好，那所以呢这一章我们讲到不但要求自己的喜悦，还要再求邻舍的喜悦。那像我们最近呢，因为要在润里面聚会，我真的是深深的感受到在教会服事这样的一个美好。那像我们儿童啊要聚会的时候在润嘛，我们就会发现神好像在这其中又开了另外一道的门啊。有些孩子开始发挥一些的创作，可以讲故事，讲一般的故事，讲圣经的故事。好，那在这样的过程里，我不是十八般武艺都会啊，那所以呢像我们的全新传道啊就非常的好，他就来担待我们的软弱啊，他就让他们家的孩子啊也开始来录故事。可是录这个故事不容易啊，他必须要准备设备，然后他必须要让孩子可以熟悉这些故事。好，那孩子熟悉之后呢还要再分配角色。好，那在这个过程当中啊，他太太呀也必须要来加入这样的一个训练。所以对他们而言他们是不方便的，好，他们是需要花时间的。可是也因为他们这样子哇一起来担待这个儿童事工，他虽然是负责青年的，可是他来担待这个儿童事工，就感觉到整个好像神的这个对这个事工的开拓又起来了。好，那不仅他啊，像我们的行政同工啊，施勇啊，演员啊，这些行政同工也一起开始加入这个后制，然后帮忙上架。在这个过程当中我自己就得着了益处啊，这益处就是得着了帮助的意思哦，也在这其中我也被建立起来了，那神的家也被建立起来了啊。那所以我们现在已经正式有这个儿童视频了哦，那里面有一些舞蹈啦，还有一些故事啊，一些科学的这些节目在里面，那也欢迎弟兄姐妹一起来收看。好，那再来第三节有提到说，因为耶稣也不求自己的喜悦，如经上所记，辱骂你人的辱骂都落在我身上。所以呢求人的喜悦甚至会有一种状况，就是辱骂会临到我们的身上。明明看出对方生命的问题，我们想帮他，我们想爱他，但是呢回馈回来的不一定是很美善的可能会回馈回来的是被扭曲啦，甚至我们是被辱骂的。所以呢保罗提醒我们，我们要怎样，我们回去看耶稣的生命。耶稣的生命是怎样辱骂他的人，辱骂你人的辱骂都完全落在耶稣基督的身上。所以耶稣为我们的罪他亲自来承担了这一切的辱骂，也帮助我们可以从幼稚我们迈向成熟。所以这个过程不容易的，我们每一个人都在走这样子的道路。有时候我们觉得还好像够了，主啊够了，可是神还是要带领我们
生命再往前去经历更成熟的这一步。好，那所以呢，当我们生命要迈向成熟的时候，我们常常需要不求自己的喜悦嘛。那回想我们自己的信仰历程，过去啊，我们来教会参加特会的时候，就觉得我只要报了名，我只要坐在位置上，我就可以舒舒服服的，我在这里吹冷气，我就可以来聆听讲演讲的信息，我就可以在这里领受恩膏。可是当一个阶段过去了，我们需要更进一步啊！当你成为同工的时候，或者是被邀请来成为同工的时候，这时候就不一样了。你仍然要花同样的时间，可是呢，你必须要站在门口来迎接弟兄姐妹。然后甚至处理一些报名的问题啦，那打理一些环境啦，同样付了时间，别人坐着听，什么杂物都不用。好，那我们成为同工的时候呢，那就必须站着听，而且呢不像过去是这么样的舒适，所以这个也是在我们生命当中是有提升的，所以以前我们觉得啊渴慕很好啊，追求很好啊，可是接下来呢我们必须到一个程度，就是我们来帮助人家一起起来渴慕，帮助人家一起起来领受神的生命的塑造。好，那个这个经历会，这个历程会经历什么呢？就如同第四章所说的，就是从前所写的圣经都是为了教训我们写的，叫我们因圣经所生的忍耐和安慰，可以得着盼望。这个过程保罗在讲的就是这个历程，它是会痛苦的或许会有伤害的，可是我们要回到神的话，圣经所生的，从圣经所生的，我们再回到神的话里面，我们来问神，主啊，这是临到到底对我的益处是什么？那我们从圣经所生的会有什么？就会有忍耐。忍耐呢，是一种毅力，一种坚定不摇动的，代表我们从神的话语里，我们试着去放下自己的感受，放下想法，放下我自己的脾气，这时候就被扩张了。那神应许我们，就是我们可以从圣经忍受到安慰。弟兄姐妹，你什么时候可以得到安慰？岂不是有人来到你的面前，他拍拍你的肩膀，你真实领受到他给你的爱。所以我们会从神那里 得到安慰，代表你的生命你遇见了神，神来到你的生命对你说话，而且神跟你点点头说，哇，孩子啊，你好棒啊，你今天为了一个人你愿意不发脾气，你为了帮助他你愿意更柔和谦卑下来，所以你会经历耶稣的拥抱，你会经历神的同在，这个就是安慰。好，那告诉我们说，我们可以从这个忍耐跟安慰里面得着盼望。这个盼望呢，在原文的字根有喜悦的意思。好，那在原文里面就是相信会实现。好，所以在这个部分，我们会领受到从神而来的喜悦，而且我们会看到神在我们身上的计划，神在我们身上的应许。透过这些的历程，不容易的历程，神要把我们带到他的应许之地的。好，那在接下来呢，第五节到第六节，这里有提到，但愿赐忍耐安慰的神，叫你们彼此同心，效法基督耶稣，一心一口荣耀神，我们主耶稣基督的父。好，你们有没有发现呢？放弃最容易，可是我们要放下，我们就需要付上生命的代价。比如说我们要忍耐啊，我们忍耐就是人对我们的冒犯，好，那我们忍耐需要从神而来，我们天然忍是不太容易的，那否则我们没有从神而来的这个忍耐啊，有时候遇到一些事情的时候，哇，一生气啊，我们的话语就像刀子一样一飞出去啊，是飞到对方的灵里深处的。好，那所以说呢，当我们回到神的面前的时候，神赐给我们的忍耐，我们就可以怎样？我们就可以神叫你们彼此同心。弟兄姐妹，这个同心呢，就是站在某一边。好，那所以呢，从这个彼此担待的历程，我们会经历神的安慰，
然后这个安慰呢，可以让我们认识神的爱，这个安慰可以让我们经历神的同在，以至于我们可以跟神站在一边。我们会在基督耶稣里，我们会与神对齐，我们是可以来效法耶稣的。所以这里呢，保罗提醒我们，我们生命要越来越成熟，像耶稣。所以呢，必须从彼此的论断，到彼此的担待。所以当我们放下来的时候，第六节啊，这里有说，我们一心一口，我们就可以来荣耀神。代表我们放下自己，我们来到神的面前的时候，我们愿意效法耶稣基督的时候，我们就会领受到神的同在，神的同在就会浇灌下来。好，那接下来我们来读第七节到第十三节。所以你们要彼此接纳，如同基督接纳你们一样，是荣耀归于神。我说基督是为神真理做了受割礼人的执事，要证实所应许列祖的话，并叫外邦人因他的怜悯荣耀神，如经上所记，因此我要在外邦中称赞你，歌颂你的名。又说你们外邦人当与主的百姓一同欢乐。又说外邦啊，你们当赞美主，万民啊，你们都当颂赞他。又有以赛亚说，将来有耶西的根，就是那兴起来要治理外邦的，外邦人要仰望他。但愿使人有盼望的神，因信将诸般的喜乐平安充满你们的心，使你们借着圣灵的能力大有盼望。好，在这一部分呢，保罗一直在跟外邦人说，你们要接纳犹太人。那同样的，过去呢，保罗也在耶路撒冷的时候啊，跟犹太人说，你们要接纳外邦人。有没有觉得保罗的心啊，很像为父的心一样？就像我自己的原生家庭啊，我有一个非常好的妈妈。他为了爱这个家庭，只要我们兄弟姐妹有一些争吵的时候，他会在弟弟的面前跟他讲，哇，你的姐姐啊，他多么的爱你啊，他为你做了些什么。然后他又会偷偷的在我弟弟的面前就跟他讲啊，哇，你的姐姐的意思是这样，你要回想啊，她以前啊怎么对待你的哦。那所以她就在这个过程当中啊，就是做一个调和、一个劝勉哦这样的动作。好，那所以我们这里可以看到，上帝的愤怒啊，它是临到犹太人的义，同样也临到外邦人的不义。所以呢，保罗就告诉我们说呢，基督是为我们受割礼的，基督的死帮助了犹太人，也帮助了外邦人，现在我们都因信而称义，所以我们都归属在同一个家里面。那所以呢，我们都是属于一家人，不分是外邦人，不分是犹太人。好，那所以呢，从第九节到十二节呢，保罗在这里有从律法书跟先知书啊，诗篇这里找到像外邦人，神向外邦人工作的这些的见证。那如果大家想要更多的去详细的去了解的话，我提供给大家一些的经文。像第九节，第九节呢，这边的经文呢是引述撒母耳记下22:50，然后还有引述诗篇18:49。好，那在15:10，好说你们外邦人当与主的百姓一同欢乐。这里呢是引述生命记的32:43。好，那15:11呢又说外邦啊，你们当赞美主，万民啊，你们都当颂赞他。这里是引述诗篇117篇第一节。好，然后15:12，这里是引述以赛亚书的11:10。好，那这里所以保罗在做什么呢？保罗在带领我们走一条合一的道路，就很像耶稣带我们走的路一样。不管在怎么样的环境里，我们就是要合一。罗马书是对外邦教会讲的，就是外邦人，你当与主的百姓一同欢乐，一同赞美神，就像第十节那里写的。好，那所以说我们再回想，当一个家，你要怎么样可以欢乐，怎么样才会有笑声？
哦，一定是大家感情好啊，哦，那一定要先合一啊，我们才有办法欢乐，才有办法有笑声嘛，哦，所以呢，当一个家，它是彼此怨对的，彼此埋怨的，彼此苦读的，彼此论断的，这个家一定是死气沉沉啊，连招呼都不会打的。好，那所以说呢，这里彼此接纳，彼此合一，这样的道路是一条荣耀神的道路，也是让神得到最满足的生命。好，那接下来我们来看十三节，说但愿使人有盼望的神，因信将诸般的喜乐平安充满你们的心，使你们借着圣灵的能力大有盼望。好，弟兄姐妹，有时候我们很想要追求喜乐，很想要追求平安，是不是？可是当我们信主越久的时候，会发现有时候我们的喜乐越来越少啊，觉得没有什么新鲜的哦。那渐渐的也发现相爱容易相处难，不管是跟配偶啦，或者是跟同事啦，还有我们属灵的这些弟兄姐妹，以一个小组的相处来说就好，一个小组一个人一种性格。好，那一个人一种性格，再来他里面可能会有十几种的意见。好，这时候来了十个组员，我告诉你，我们的小组就千变万化。好，那以一个要不要做幸福来说，我要做幸福吗？我不要做幸福吗？那这一次的幸福小组到底要怎么做？我们就有千变万化的各种变化。好，所以呢，差距会非常的大。好，那这个过程可能会带来是彼此的批评，好，但是神要我们彼此担待，我们要求人的喜悦。好，那不管是在高山啊，或者是在低谷，我们要相信这一位神告诉我们的是说，他是使人有盼望的神哦，神他就是给我们盼望的。所以呢，保罗利用用这一节经文来为他们祝福祷告，说在这个过程里面，我们要因着信啊，怎么样因着信？就再回到神的心意，回到神的话语里面，我们站立在神的话语里，我们里面就可以生发出那个信心，我们可以交托，我们可以全然的来倚靠，来信靠这一位神。当我们全然的信靠的时候，神就会将各样诸般，就是各样的喜乐跟平安来充满在我们的心，并且可以让我们借着圣灵的能力 使我们大有盼望的。所以鼓励弟兄姐妹，我们就再一次都回到神的心意，我们竭力追求合一，竭力来让神的荣耀可以来浇灌下来。好，那接下来呢，14节到21节呢，讲到领受神的使命。好，那我们一起来念14到21节。弟兄们，我自己也深信你们是满有良善，充足了诸般的知识，也能彼此劝诫，但我稍微放胆写信给你们，是要提醒你们的记性，特因神所给我的恩典，使我为外邦人做基督耶稣的仆役，做神福音的祭司，教所献上的外邦人因着圣灵成为圣洁，可蒙悦纳。所以论到神的事，我在基督耶稣里有可夸的，除了基督借我做的那些事，我什么都不敢提，只提他借我言语作为，用神迹奇事的能力，并圣灵的能力，使外邦人顺服，甚至我从耶路撒冷直转到以利里谷，到处传的基督的福音。我立了志向，不在基督的名被称过的地方传福音，免得建造在别人的根基上。就如经上所记，未曾闻知他信息的将要看见，未曾听过的将要明白。好，感谢主。好，那我们从十四节来看，他说弟兄们啊，我自己也深信你们是蛮有良善的，并且充足了诸般的知识， 也能彼此劝诫。好，那我们知道这一间教会啊，罗马的这一间教会呢，并不是保罗所建立的，他也从来没有拜访过这一间教会，但是他称这里的这些外邦人的信徒，他说呢，你们是蛮有良善的，并且保罗跟他们说要彼此劝诫。好，那我们就来回想哦，保罗告诉我们要彼此接纳，
接着呢要彼此担待，现在要进到彼此的劝诫。有没有看到我们生命啊，就是一个不断成长的历程。好，那所以呢若我们在小组里啊，我们要怎么样彼此劝诫呢？我们知道彼此接纳很好，那彼此担待很好。如果我们在带领人啊，带领弟兄姐妹，我们就不断的给他好处，不断的服侍他，不断的为他做这个，为他做那一个。刚开始会觉得很好，可是呢，经过了一段时间之后，这个给人家的感觉就不一定会很好。为什么呢？因为人的心会没有办法得到满足的。所以呢，保罗告诉我们要进到彼此劝诫里，我们是可以来对人的心说话的。我们是可以在这个过程当中，因为我们去对人家说话，人的生命他被提升了，他因为改变他被提升了，他的生命也才会得到一个满足啊！所以我们要起来再追求另外一个层次，就是我们要像耶稣啊，像耶稣他可以当仆人啊，像耶稣他可以当君王啊，像耶稣他可以起来教导，耶稣呢他也可以来牧养。好，那第十五节呢，这里他就有提到说他放胆的写信给你们，代表呢这个放胆下笔有一个主要的原因啊，后面那里有写说特因，是因为神所给我的恩典。这个恩典是什么呢？十八节那里有解释，他领受的恩典就是领受恩典的职事，就是让外邦人都来顺服神。因为当时的罗马教会呢，基本上都是由外邦人所组成的。好，那所以说呢，他也是属于神亲自交给保罗使命的范围。好，所以呢，保罗说这是神给他的一个恩典。好，那进入到十六节，十六节保罗说他是为神的福音做祭司的。祭司是什么？就是呢，一个人他站在神跟人的中间，他把福音传给人，并且把人的需要带到神的面前。好，那进入第十七节，所以论到神的事，我在基督耶稣里有可夸的。好，这里保罗提到他有一件可夸的是什么呢？不是因为他自己，而是呢，他看到一些外邦人，他本来是不配的，就像我们，好，那我们本来是不配的，可是我们因为耶稣基督，我们就蒙了神的悦纳。所以对保罗来说，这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因为呢，当时候犹太人跟外邦人是彼此不往来的，那犹太人就瞧不起外邦人，可是呢，保罗他做了一件事情，他跨越了种族之间，还有人与人之间这个隔阂，就把福音带给不同的族群。所以弟兄姐妹，今天也是鼓励我们，今天神也帮助我们，我们领受了这个福音，就如同保罗这样子，我们可以把福音带给跟我们是不一样的人，不同的族群，不同的种族，不同的家庭，不同的生命，可以带到他们的里面。好，那所以第十八节，这十八节有提到，就是基督借着保罗所做的工，目的呢就是使外邦人顺服，使外邦人可以来认识这个福音。所以呢，保罗传的福音呢，有提到说只提借我的言语跟作为，代表保罗呢，他在传福音的时候，他是借着自己生命的见证，他借着他一个生活的方式，然后还有圣灵的大能，一起来彰显神迹奇事，来显明他所传的福音。所以到第十九节，甚至我从耶路撒冷直转到以利里谷，到处传了基督的福音。他所传的不是只限于刚才我们说的神迹奇事而已哦。在这十九节再继续，保罗在讲他的事工。他的事工，这个以利里谷呢，就是现在南斯拉夫的全境，还有阿尔巴尼亚的北部的这个部分。好，那保罗呢，他从神领受了使命，现在已经达到了一个高峰。保罗说我到处传了基督的福音，代表他已经到了一个高峰。好，就如他所描述的，他处处建立来兴旺神的教会，而且是一个多结果子的
教会。好，那保罗的生命到此停止吗？并没有的，保罗继续不断的往前前进。在二十节说，我立了志向，我不在基督的名被称过的地方传福音，免得建造在别人的根基上。好，那所以保罗的事工呢，他不是在听闻过基督名字的地方传福音。其实呢，在别人的根基上建造并没有什么不妥，好像亚波罗他就是嘛。可是呢，这个不是神托付给保罗的工作。保罗知道他自己所要承担的，就像二十一节这里所说的。那二十一节这里所说的呢，也就是以赛亚书五十二章十五节说的。来，我念给大家听。好，这里提到呢，就是这样，他必洗净许多国民，君王要向他闭口，因所未曾传与他们的，他们必看见；未曾听见的，他们要明白。所以呢，保罗他是从这里领受他的使命。好，那以至于呢，保罗他就可以迈向神的呼召。好，那我们接下来我们来读二十一节到三十一节。我因多次被拦阻，总不得到你们那里去，但如今在这里再没有可传的地方，而且这好几年我切心想望到士班牙去的时候可以到你们那里，盼望从你们那里经过得见你们，先与你们彼此交往，心里稍微满足，然后蒙你们送行。但现在我往耶路撒冷去供给圣徒，因为马其顿和亚该亚人乐意凑出捐项给耶路撒冷圣徒中的穷人，这固然是他们乐意的，其实也算是所欠的债。因外邦人既然在他们属灵的好处上有份，就当把养生之物供给他们，等我办完了这事，把这善果向他们交付明白，我就要路过你们那里去，往士班牙去。我也晓得去的时候必带着基督丰盛的恩典而去。弟兄们，我借着我们主耶稣基督又借着圣灵的爱，劝你们与我一同竭力为我祈求，神叫我脱离在犹太不顺从的人，也叫我为耶路撒冷所办的捐项可蒙圣徒悦纳，并叫我顺着神的旨意欢欢喜喜地到你们那里与你们同得安息。愿赐平安的神常和你们众人同在，阿们。好，那保罗继续呢提下来继续接下去，就是提到他将要去的三个地方。他从耶路撒冷，他要去耶路撒冷，然后到罗马，盼望最后可以到西班牙。好，那在二十二节呢，提到说他多次的被拦阻，总不得到你们那里去。好，那所以呢，保罗从耶路撒冷直到以利里谷，好，他要把福音传遍各处。那在这个过程里他受到了拦阻，所以到现在为止他还是没有办法去到罗马。所以呢，二十三节这里呢有提到呢，就是他想要到士班牙，就是西班牙去。其实呢，罗马不是他主要的目的地，他去见他们这里的，他去见这里的弟兄姐妹，盼望能够跟他们有一个好的关系，可以跟他们相聚。其实最主要的就是他希望罗马教会能够成为他前往西班牙的前进的基地。好，那所以呢，当时候世界所知道最西边的就是西班牙，所以呢保罗这时候他盼望就是福音可以传到地极，就是可以传到西班牙。好，那二十四节盼望从你们那里经过得见你们，先与你们彼此交往，心里稍微满足，然后蒙你们送行。就可以看到保罗的生命一直不断的前进。他说，我要蒙你们送行，我要再继续的再往前。那保罗的生命为什么可以一直不断的前行呢？为什么呢？如果大家再回去看呢，就是使徒行传十三章47节。主耶稣呢曾经这样吩咐保罗说，我已立你做外邦人的光，叫你施行救恩直到地极。所以我们可以看到保罗他的身上有一个很强的尾声，他的特质就是很强的尾声。他领受了神的呼召，然后他就继续往前，他
整个心呢，他是被异象所包围的，并且呢，他支取圣灵的能力，他就一直不断的在异象当中，一直持续的往前。他一切所做的就是要荣耀神。好，那再来回想我们每一个人的生命啊，我们的心到底是为有没有我们的心到底现在是被什么所包围的？我的生命情况现在是停滞的呢，还是往前的呢？甚至还有些人是退后的。求神今天来帮助我们，我们要每一天啊，我们要回到圣灵里，我们被圣灵充满，再回到神的话语里面，我们要被神的意象所抓住。所以我们再来回想说，过去啊，曾经神怎么对我们说，或者是有一些先知啊，怎么对我们预言的？求圣灵帮助我们，让我们可以不断的继续往前，就如同保罗的生命一样。好，那在25节，这里提到，现在我往耶路撒冷去攻击圣徒，虽然他很想要传福音，他想要去罗马，可是他去不了。有没有看到这里有一个蛋，保罗的生命有很多的蛋，就是他会遇到 各样的环境，遇到各样的挑战，会遇到很多生命的磨练，可是呢，他还是持续不断的继续往前的，他是终于去做神给他做的那一份。所以26节这里有提到，因为马其顿和亚该亚人乐意凑出捐献给耶路撒冷圣徒中的穷人。我们知道保罗在第三次宣教旅程中，他有发起了这一项工作，他要求所建立的外邦人，的这些教会呢，能够捐钱帮助耶路撒冷这些贫困，的信徒。因为当时候，在耶路撒冷教会，许多信主的，这些犹太人，他们大受逼迫，那生活也陷入了困境，所以保罗教导他们要为他们捐献，要奉献给他们，并且跟他们说你们要捐的心甘情愿，所以保罗这时候他要把这些的奉献，要带到耶路撒冷去，让外邦人对耶路撒冷，是有属灵好处的，虽然保罗他很想要去传福音，他很想要去罗马，那这时候呢他去不了，即便是这样子，他还是在促进外邦人跟犹太人有一个美好的关系。好，那我们就进入到27节到29节，这里我们看到特别在27节有提到啊，就是说这固然是他们乐意的，其实也算是所欠的债。好，这里27节提到，就是他知道呢，外邦人啊，欠犹太人一份情。其实这里也在指我们啊，其实我们也欠犹太人一份情，因为犹太人他们是第一批被神所拣选的，他们做了一个示范。这个示范是什么呢？就是当我们相信神的时候，我们的生命就蒙福，可是背逆神的时候呢，生命就会受咒诅。他们承担了这个约的祝福，还有承担约的咒诅。好，那如果这一批如果我们是先被拣选的这个第一批呢，我们会是如何呢？我们会比犹太人更好吗？我们会做得比他更合神心意吗？我们并不明白，但是呢，犹太人他们先做了一个示范，所以我们很需要为犹太人来祷告，因为我们也欠了他们一份情。好，那进入到第30节跟31节。好，那在30节保罗有对他们说，就是要求罗马的信徒呢特别为两件事情来祷告。好，那31节呢是为什么呢？就是要请求他们为他祷告，就是第一件事情呢，就是脱离在犹太这些不顺从的人，的手中，要从他们的手中要脱离出来，再来第二个呢，就是要为耶路撒冷的圣徒能够接受他所带去的这些捐款。好，那在那些不顺从的犹太人啊，他们其实非常仇视保罗的。为什么呢？因为保罗把神的福音啊向外邦人敞开。好，那
当然保罗那这时候他要回耶路撒冷去啊，你们可以再回去看使徒行传的21章跟22章，保罗畏惧他们是有道理的，因为他们到了耶路撒冷之后呢，他们果然就遭到了强烈的反对，所以呢他同时也担心这些犹太基督徒呢认为他带去的捐项是被外邦不洁的手所玷污了，也怕他们会拒绝这个款项。好，那所以说呢，保罗就是在这样的担忧里面，他请求罗马的这些神的百姓呢来为他们祷告。好，那进入呢第32节到33节呢，说并叫我顺着神的旨意，欢欢喜喜的到你们那里。与你们同得安息，愿赐平安的神常和你们众人同在，阿们。好，这里呢我们看到保罗刚才有请求他们为他祷告嘛。好，那在这些祷告里面他盼望可以领受回应啊。好，那所以呢保罗才能够欢欢喜喜的到罗马，并且与他们同得安息。我们看到保罗的生命走到现在，他不只是要大家遵守律法而已，我们还要起来对付生命，还要彼此接纳，还要彼此担待，这个过程其实非常不容易的，有时候甚至是痛苦的，可是唯有我们经历这些的过程，神会让我们遇见他，我们会有从神而来的平安，从神而来的喜乐，所以我们不仅要对付生命，我们还要想办法把福音传出去，就像保罗的生命一样，不管局势是怎么样的改变，不管全地现在的光景到底是如何，不管现在在面临到的是什么样的问题，福音仍然是要传的。那也祝福弟兄姐妹今天在领受这一篇道的时候，让我们的生命啊要一直不断的往前，我们可以来对付我们的生命，也让福音是可以广传出去的。好，那我们就一起来为一些事情来祷告。好，那第一个部分呢，我们先来向神献上感恩，因为神的爱先临到我们。好，那在我们的生命里，其实神也为我们预备很多属灵的前辈啊，很多有信心的、生命成熟的，在担负我们的生命。好，那我们就来向神献上感恩，谢谢神预备这些人来担负我们的软弱，在我们需要的时候来扶持我们成熟长大，使我们可以来到神的面前，我们也开始起来，开始成熟起来。好，我们就一起来祷告。天父，我们来到你的面前，我们要为着我们的生命来向你献上感谢。谢谢你差派了这些属灵的长辈，这些成熟的、这些属灵的有生命的这些弟兄姐妹来帮助我们。主耶稣，谢谢你为我们预备这一条的道路。主耶稣，你保守我们每一个人的心怀意念，让我们时常心存感恩。主啊，我们回头过去看的时候，我们就知道你的恩已经在我们的身上了。主耶稣，来帮助我们每一天，我们在这其中，我们就欢喜快乐，知道我们有从你而来的满足，我们有从你而来的建造，你不轻看我们，并且你是乐意来施恩赐福给我们的。谢谢耶稣，祷告奉耶稣的名，阿们。好，那接下来第二点呢，我们来为我们生命啊可以被神扩张来祷告。我们不只要停留在现在而已，我们的生命要持续的往前，并且来依靠神，让耶稣成为我们生命的榜样，让我们可以真正成为一个爱的器皿，可以接纳不同的人，并且要学习起来承担别人的软弱，让神在我们的身上是可以得荣耀的。来，我们一起祷告。天父，我们谢谢你，谢谢你透过人来帮助我们，以至于我们的生命可以成熟起来。主，我们知道我们的生命不仅止于停留在现在而已，主，我们的生命还要往前跨越。主啊，你帮助我们，让我们在遇到一些环境的时候，我们回到你的生命
里，我们回到你的话语里，我们领受你的安慰。主啊，我们领受从你而来的这个忍耐，我们可以来信靠你。主，让我们可以以你的心为心，让我们可以以你成为我们的榜样。主啊，你恩高众弟兄姐妹可以成为爱的器皿，我们可以接纳不同的人。主啊，并且我们甚至可以去担待别人的软弱，让神的生命在我们的身上是可以得着荣耀的。主，我们谢谢你，谢谢耶稣。好，那再来第三点，我们来祷告，就如同保罗一样，他一生委身给神，他一生委身于神所托付的榜样。那求神来帮助我们，我们每一个人，我们也要清楚的领受从神而来的意象，使我们可以坚定不移，我们可以勇敢的往前。我们一起开口同声的来祷告。主，我们谢谢你。主啊，我们今天我们听了这一篇的信息，我们就知道我们的生命要委身于你。主啊，因为你也委身于我们。主耶稣，帮助我们。主啊，让我们的生命可以完成你所托付在我们生命当中的这命定。主耶稣，你帮助众弟兄姐妹。主啊，若有在寻求的，主，你让我们可以明白。主啊，你开我们的心，开我们的眼。主啊，让我们每一个人可以清楚的明白你让我们来到这世上，你所托付给我们的，使我们领受从神而来的意象。我也奉耶稣基督的名，圣灵的恩膏跟能力就来充满我们众弟兄姐妹，使我们可以坚定的倚靠神，并且靠着圣灵的能力刚强壮胆，并且是勇敢往前奔跑的。谢谢耶稣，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名，阿们。好，弟兄姐妹，愿神祝福大家。Thank you.